後來鏡頭刷登來台灣來看中華基督教病院急診室的對面有一間連鎖的早餐店，昨深夜11點外發生着起爆，加在不是營業的時間，所以無人傷亡。透過這個監視器的畫面，會當看到一台白色轎車駛過店口了後，無到5秒鐘就爆炸了。暗時11點外，一台白色車都駛過早餐店的門口，較無5秒鐘，雄雄砰的一聲，早餐店爆炸。出現兼導火、剔除殘骸，噴甲滿世界。現在已經是煙霧彌漫了。早餐店的天棚放落未舒服炸彈，崩過共款。警力消防人員到現場為封鎖線、掛鐵門、布水線拍火，附近的鄉親攏準一個精神，唔敢擱困。我都被震起來了，都不敢睡就對了。沒什麼。昨夜11點外，中華基督教病院對面一間連鎖早餐店發生起爆，強大的破壞力，連厝邊隔壁店面攏受到影響，根本無在了做生意。不知道啊，沒有辦法營業啊，不知道怎麼營業。可能要休息2-3天了。不曉得要多久。透早，火調人員到現場勘查，發現講現場無天然的假樹鋼線，驗過早餐店內底有5桶60公斤的湯裝假樹，其中2桶在使用，3桶是備用。依照現場的情形，初步的判斷是老假樹拄着有火，才引起爆炸。商家的備用量是80公斤，那現場的瓦斯桶裝數都是各3支為60公斤，未超過法規的備用量。其實我4點有過來了，可是我只是把麵包搬進去而已。那時候都沒有聞到有異味嗎？沒有，因為我對那個很敏感。這間早餐店才開1檔爾，平常時中晝12點半就會關門。想要到講雄雄佇半暝發生爆炸，加在是休困的時間，無造成人員的傷亡，算是錢了人無代。